大家好，我是老盛。今天我们一块来看一下约克3吨的 Air Handler，以及室外机它的电是怎么接的。那我们呢从这个 Master 的网站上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 Air Handler 呢是这个样子。那3吨的呢，它的型号是 AE36BX21。那在线，那我们找下面的图，有一个是关于温控器这个接线方法的，在这里，在这一页上呢，
的接线。室外机呢，我们也是用的约克3吨的室外机，型号是 YCD36B223S，那它一样。线呢已经从上面都穿下来了，然后这样的挂着比较难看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把它用这种漂亮一点的管子包起来。哦，这是要在这里做一个电源。哦，哎，这样就很好看了。这个工程好大，好复杂，这才是外面，里面更复杂。这是要固定这个。对，我得先打上胶，起密封作用的。好吧，这个为什么要打胶呢？就是密封起来啊。它里面都是一些带那个胶皮的电线，应该也不怕水吧？室外就是不可以，室外必须密封。哦。哎，这种胶好像和以前粘那个 PVC 的又不一样了。对。哦。哎，这样一做，很漂亮。哦，现在还要再把它固定一下。现在继续往上穿这个管子，把这些外面的电线都要用这种管子给它包起来。看，从上面穿下来的这些线呀，这个铜管之类的，用这个
白色的外皮把它包一下，这样就比较好看。这还没包完，这是正在进行时。哇，太高了，好难看，辛苦辛苦。你过去给我把办这胶囊。法总比困难多。好。这是在接电是吧？小的就行了。这是要给室外机接线是吗？嗯。这两根白线是从最高的屋顶上穿下来的那两根，然后又把它穿的这个和绿色的和红色的线又穿在一起，把这个进到这个胶皮管子里，然后现在是在把它们跟室外机连起来。这简直了，又得懂电，又得懂质量，又得懂管道，还得懂这个物品，这叫什么？物品放置协调，好伤脑啊，烧脑吧，又烧体力又烧脑。Mr. 盛你太牛了，我们的客户也是一直称他好牛啊。说之前来看的其他那个一个人说得3个人把那设备抬上去，得2个人钻到那个里面去调整设备，结果 Sam 1个人就搞定了。对，之前那个报价那个客户说，那个之前那个公司还说得再找个电工，得4、5个人干这个活。钉子就把这个东西固定住了。然后把这个电线穿进来，把它拧住。好像就是那种插在上面的。这是什么？看看，这不4个吗？这不1、2、3、4个腿吗？这不也是1、2、3、4，外面2个是从 breaker 来的，里边2个是气压缩机，是2个气压缩机。
么知道哪条线是接压缩机的呀？你从压缩机过来的不就是接压缩机吗？这不从压缩机过来的吗？哦。这个是连线，接在这儿。哎，这白线呢？白线是控制，哦，连线然后不往那里边接。哦。这两个是白线，这两个白线是千辛万苦从上面房顶上穿下来的，这是要连到室内机上的，对吧？对。你可以过去给我拿两个小的那个，刚才我给你让你拿黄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个就是在那个小盒子里，就是拧，我就拧下。先把盖子盖上，然后螺丝钉钉住。
同样的，我这个小管子里面穿线，这个红色的我穿了好久都穿不动了，但是呢，你看这个老盛同志穿就穿得动，为什么呢？秘诀就在于要把这个线捋得尽量的平，让它的弯儿少，因为它的弯儿越少呢，它就越不容易产生摩擦。然后如果不管3/7/21，就使劲往里捅，那个弯儿就会很多，然后走着走着就走不动了。经验。哎呀，我往后怎么走也走不动了，又失败了。一会儿还是让老盛来吧，这么小的忙都帮不上，好有挫败感呀！你们也可以试试哦。哇，还是 Mr. 盛牛，人家1-2分钟就搞定了，我在那捅吃了10几分钟也捅吃不动，厉害厉害！哇，弄完了这个线，我现在真的有一点能理解什么叫化腐朽为神奇了。看原来那么难看的一些黑线、红线、红管，全部都被穿到这里面来，看，然后还没完，这是半成品了。然后这些电线这样子穿过来的，然后连在这里，最后连到室内机上。哇！今天学了一招怎么穿线，用蛮劲是完全行不通的。